锵锵三人行，今天呢，请来一位名字和他的样子反差很大的明星，高圆圆。哎呦，大家好！我看啊，你只有这个高符合你。对，高其实也不高，1.64米。哎呦，但算行，看起来，因为他瘦，所以看起来就显高。嗯，对，跟我们俩站一块儿都是等高的，是吧？对对 对, 对。而且呢，这个圆圆，我说了，我对他印象很好。今天还是第一次正式的在节目上见面、嗯、对, 对吧对对对跟文道你们俩都是有很多关系是吗也是啊第二次我们第二次见面第一次见面是在于老师的戏的发布会上对其实我见你也是第二次、嗯、然后第一次就是也是我们三个人在那个新发布会上就我们同一回第一次见面、嗯、没错没错所以呢这个一来了呢我们都感到有点紧张因为那个是、啊、我就说我对这个圆圆平常印象很好因为远远的看你、嗯、对吧在这个社会上的种种作为还行到现在还没上过法制进行时呢哎我就跟文道说我现在有一种偏见我觉得啊好像有些女明星让我觉得她知道害臊我就会对她印象好嗯你说我为什么会对她有这种感觉呢你变态吧是就是不是我意思不是我变态是她自闭嗯对吗这其实是我该克服的就是我一直说服自己尽量要打开自己跟世界有接触然后就好像我跟人合作似的我以前从来就觉得拍戏是我自己的事儿我现在就一直告诉我这是人和人之间的事儿、嗯、人和人之间要发生碰撞之间的事儿但是可能我真的性格里面有太害羞的那一面老是不敢说自己的想法不敢表达自己然后非得要憋到一定程度啪的一下打开的样子可能很难看啊、对就撕破脸对你意思是有这种状况 嗯, 嗯可是我很好奇啊就是因为我认识一些演员啊、嗯、或者是明星他们是往往是因为工作的关系在这行做得越久嗯他的某一个面相就越往后缩就越自闭但是你这个情况是你似乎是一开始就这样是吧我对可能从小哎没从小我觉得从我高中开始的性格就是高中是那种女生班、嗯、老师是很有意识要把我们每个人都教育成淑女的感觉你上的是什么学校我们那个对对对我们其实正好也就是很巧合我们班是女生然后我们的老师呢又是一个很淑女的老太太她很喜欢我们的那个样子都是很淑女的就是平常坐的时候这个小腿要交缠三圈对就类似这种包括我们上学时候不是有性虐待有桌布嘛然后让我们的桌布是要洗得很干净那个脚对脚都要贴得很好放在那儿的那种就我不知道就我上课的桌子有桌布我们上学的你这是太贵族了吧你这什么学校、嗯哎、有的学校是有的吧就很普通的布做成的那种不是很漂亮刺绣啊、okay. 什么都不是、嗯、只是那一个桌布在上然后每周我们要都拿回家洗得很干净、嗯、套在上而且我觉得气质上也能看得出来她是就是从小是知识分子家庭这个出来的这种女孩、嗯、所以我就老说我说你啊40岁的时候可能黄金时代还在呢就是她你看南京南京那个样子是吧她、嗯、一半就像是个有文化的那种知性女性的样子没错没错嗯而且从眼神里看得出来这个内秀啊对吧嗯是在还有什么可夸的我想不到我能夸的都被你夸完每次夸美女都是你对对对你擅长嘛对吧、哎、这一方面这个咱别管两个男人的兴趣啊我这个问了问我们组里的这个小姑娘我说这个高圆圆来了你们想知道什么呀她说哎呀我们女孩啊我们就想知道她怎么能那么瘦啊她怎么能那么好看呢、啊我说后一个问题呢你不如问他妈 对吧、嗯、前一个问题可以问问他而且呢据说他是大杏仁代言人是吗对对对对给我们说说这大杏仁跟你这个瘦有关系是吗对这个大杏仁其实是我走到哪儿带到哪儿但我平时不会带走到哪儿带到哪真的是我平时不会带这么多今天是想让大家都来分享一下我自己是有一个这么大就这么大的一个小盒子是每天20几颗丢进去就是瘦呢确实是我还不是说非常明显但是我觉得那个健康的指数是有提升的瘦是我有一个真事儿就是我因为这些年在采访当中我也都会把大杏仁的好处讲出来然后前一段听说有一个女孩也是一个经纪人她托别人告诉我说特别感谢我说为什么呀然后她说因为我
讲了大杏儿减肥的那个方式之后，他瘦了好多。他大概是从从元旦开始，然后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是二月底三月初，他大概瘦了有12斤还是20斤，我忘了。哎呦，那是历史上的，因为她以前是个胖姑娘，胖乎的，我一直没见到她，但是我估计她现在能瘦好多。就是其实她是非常健康的一个方式，就是她提倡你晚饭，首先我们是晚饭尽量不要吃过太饱的，这个是从健康的角度来说，因为你没有晚上没有时间和精力再去消耗你吃进去的能量，它积蓄在你身体里就变成一个废物排不出去。所以首先你晚饭要少吃，但你怎么控制食欲呢？就是你可以先吃大杏儿产生那种饱腹感，所以你晚饭自然就可以少吃了。哎呦，你看咱们俩是知音了。嗯，因为我也减肥嘛，我就不吃晚饭。不吃晚饭呢，然后我就是半夜里吃这个杏仁，不过吃的有点多。这俩可能没明显的最近瘦了，没事，兄弟，最近你最近还胖了，越吃越胖。我跟你说，最近太反面了，这最近胖啊，主要是因为这个回家在医院里陪妈妈。你要是说我一个人住陪这在医院怎么能陪胖了呢？我要是自己住啊，自己宅着啊，我有一套，哎，这个咱们俩可以聊聊。我有一套这个生活方式。哎，我就能维持一个我的胖瘦。比如说吃多少我自己知道，而且我每天我走跑步机，每天我跑，你知道吗？你回了父母那儿啊，你就跑不了了。没法在病房里头跑是吧？哎，这一方面我要特别想讲讲这个圆圆。她呀，这个是个孝顺女儿啊，我得广告之后再说这事儿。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高圆圆呢是个超级的宅女啊，宅到一个就跟我都差不多的程度。我也能一个星期就不出门，不出门的概念是不下楼啊，不下楼，对，不下楼啊。你知道北京还挺好，你要点什么打电话他都给你送到门口，就真的可以就不出门。但是呢他的这个宅咱们可以待会儿再说，但是他宅还有一个咱们想不到的地方，他经常宅在医院里。你说我第一次知道一个女明星啊，她会有这样的一种生活，甚至于一年你可能得有几个月。今年差不多有快两个月吧，快两个月的时间。对，就是常年的在医院陪护妈妈。因为她肺很不好，所以就是不能感冒发烧，感冒发烧一个小问题就会诱发一个大问题，住在医院里头。你为什么没有护工啊？我觉得可能这跟我性格有关，就我不太能够忍受别人来弄这些事儿。我觉得一定是我来弄我妈妈的事儿，我心里才踏实。我到现在还跟我妈睡在一张床上啊。就我跟我父母还住在这种航天部大院里面，然后我现在跟我妈还在一张床上睡，就确实关系是可能通常比一般状况下母女要更关系会更亲密一些，因为我也没有离开过家，就一直都是跟父母在一起的，一直住家里头，一直住家里头，除了拍戏以外，对，大部分都住家里头。你所以某种程度上，你妈妈呀也真是有福气，有这么一个女儿。对，我在想，有些事儿可能也是公平的，因为有的时候有的人也会说，就跟我妈说，你看你身体这么不好，这个你真的没办法，你要去承受这个病痛，老天给你的。但是另外一方面就是你老公很好，然后孩子很好，我有哥哥，就是大家都很照顾他，所以可能我生活中有时候碰到我妈这样的事儿，我也会觉得就是比如说真的很累到，或者说真的很着急，因为这份着急和担心别人不能够替你去解决，就别人不能替你去承担这种压力的时候，我在想我工作那么好，我身体健康，然后我爸妈妈还在，这种压力对我来说可能是我人生里必须要承受的一部分，要不然太完美了，我自己都不相信能有那么好的事儿。你看我们家啊，就是没个女儿，现在我妈妈在这个病床上不能说话。我跟你讲，我得给全天下的这我们这种情况的人说一个，只有后悔。到了有一天呢，全是后悔。就是什么意思？我妈妈现在不还不能说话了。那么，你知道，我就觉得要跟她说什么。然后我就想起啊，过去我回家，所以为什么我觉得羡慕你有个女儿？不是羡慕你有个女儿，羡慕他妈妈，羡慕你是个女儿呢？这个我原来回家，我们常常觉得，哎呀，是个义务吧，要回去。这个儿子啊，即便是回去啊，
有个很大的问题是没有话讲。嗯，因为我不知道，儿子跟女儿不一样，就像我跟我哥跟我妈也是，就很客气。那个，你说真坐在那聊天，两个人面对面，真不知道讲什么。对，你像我就觉得过去回去，好像现在想起来，我妈妈总是巴巴的就看着我，在后面跟着我，你就觉得压力很大。然后就说，但是真的让她说呢，她也说不了什么。她说你在外面吃的怎么样啊？饭都吃什么呀？这都是就是在这类话题。我就说来说去，其实我到最后发现呢，我就回家，我还是看我的书。嗯，就等于啊，就你待在家里头看书，让他看。过去你无数个机会可以跟他谈话，对。现在你真的想跟他说，也说不了话了。嗯，所以我就觉得女儿好，你知道吗？女儿跟娘啊，她就是有个很多。你跟妈妈都说什么呢？我。就你说的这种，首先你说这种感觉，我觉得我好像就十几岁我就开始有了，就开始很珍惜我跟他在一起的生活，因为他身体不好太多年了，就太让我知道一个人在你身边的这种珍贵性了。然后，所以我差不多就这种意识越来越强烈之后，我就已经我自己可能我都觉得我有点病态了，就是我把我不工作的时间几乎都放在他身上。所以你说的就是这种，你想看书。我只能放在我妈睡觉以后去看，就我也其实很多时候我也挺想看的，或者玩玩手机啊，或者上上网啊，或者干嘛，但我就觉得把我妈干晾在那儿，就于心不忍的这种感觉，所以就陪她说话。然后她其实她体力各方面来说，她也不愿意老在那儿说话，但你偶尔逗她一句，然后你帮她找点事儿干，跟她下下跳棋，然后比如说我跟她一块儿看电视，她爱看的节目就其实就不是特别有趣的节目，你问我都要看，我也不是特想看，但我会陪他看，我会告诉他现在外面世界发生了什么，然后这是个怎么回事，因为好多时候几乎这电视剧还没开始，人物关系以我的专业性来说，我已经马上知道后面要发生什么事了，我就开始跟他讲。然后我妈就哎，你看过这电视剧？我说没有，我说我干这个的。这就跟我爸爸的那句名言似的，我有时候回家勉强说我要陪他们一块儿看看电视，可那个实在是看不下去，然后我爸爸就一副过来人的口吻跟我说，碰到不好看的节目沉住气，待会儿就好看了。对对对，我劝你爸爸。对对对对对，沉住气。不过我是觉得一般来讲都是生女儿要比生儿子好，无论从任何角度来讲，你光是你不要说母女关系要比母子好，一般其实父子父女关系比起来也是这样。大部分我发现就是父子矛盾会容易多，父女之间就相对比较融洽。就无论所以从任何角度来看，如果你希望家庭关系和谐的话，还是生女儿比较好。没错，其实我现在觉得男人呢，大体就是像你说的，他就顾着个自己舒服，你知道吗？对他来说，只有责任和欲望这两件事儿，要不然就是怎么让自个儿舒服，要不就是我得尽责任。但是这个事儿啊，你像我经常，我原来跟一个姐妹，我也是说。我说我跟我父母在一起，我就是回去了，我也不知道在一起干什么。他说你看你可以给你妈妈买个围巾呢、让她回去试一试啊，或者给她什么按摩按摩呀什么的。你看这就是女孩儿，她能有这种。对，因为我觉得好像就是整个社会对男性和女性的要求不一样，就导致了就完全走的是两个方向，就男性你没办法去要求他做这么多生活细节的事儿，因为他想的都是。理想或者想的都是我怎么成绩更好一点，想的都是我被社，对，我怎么想的都是被社会认同更多。但家庭反过来说，我觉得我是觉得男性可能更多时候要求的是家庭为他的付出。对，一个男人做到为家庭付出其实是非常难的，但同时我觉得也我认同，我觉得不合理，女性就该做女性的事儿，男性就该做男性的事儿。不过我觉得其实还不只是男人觉得家庭应该为他服务，而是男人从根本上也许就不希望跟家庭有关系。我在想也是，对，因为这是动物就是这样嘛。你看所有的哺乳类动物，男性到了一定程度都出去的。象从大象到狮子到老虎到猴子都这样，母猴不出去吗？留下来啊，会在群体中。你也学到这动物去？你没注意吗？所有的猴群，猿猴长大了就走了，对，会跑出去的。母猴是继续在一起。你小猴不都抱在母猴身上的？所有的象群呢？不是，一整群的象也都是母象。我说是小女猴啊，她也不放单飞吗？她不放单飞，她们就留在群体之中的。
他们是偶然偶尔呢会跑到外围去勾搭一些公侯大的肚子回来，但是他一定生得好，生活在群体里面。一旦做了，从动物学解释了你的行为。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说你老在医院里宅着哈，这个医院里，你看我看他那个微博上写的就有些体会，我才刚刚知道，比如说是这个突然间就有乱喊乱叫的，对，这是一个，就是住在我妈妈隔壁的一个，因为他们是呼吸科，然后那个病人呢是之前我不知道他做的什么手术，是做的体外循环的手术，好像是11个小时还是12个小时，所以大脑缺氧。他在有一个状态里面，他是意识是不清晰的，所以就是像神经病一样，就是当时觉得其实是挺恐惧的，就是我有的时候觉得他闹到楼道里的时候，我会赶快把那个门反锁住。但是我就觉得他老婆就每天很认真的在跟他那个，就特别认真和较劲的在跟他说话，就把他当一个正常人一样。我觉得这是家人和外人的区别。我看见他，我是很本能的，我恐惧，就半夜他会敲那个墙，因为后而且他老婆开始是不让绑他的，是因为他老婆觉得我老公还好好的，就你们不能把他绑起来，就不光是说心疼他，我觉得他从意识上来说他不认同他疯了，或者不认同他精神有问题。然后他是暂歇性的是吧？应该是暂时的吧，但是直到他出院的时候都还不是太正常的一个状况。但他老婆就是很认真的在跟他较劲，你不行，你这个你怎么样，跟大家讲道理。是对，你像我妈妈这个，她就是啊，为了防止他无意中这个拔掉这个鼻饲的这个管子啊，他是要绑在这个上面的。但是你知道这个重症监护室啊，我爸爸去了，我爸爸就没法接受啊，就是跟绑着他，我们都不让他进去，因为他跟这个医生护士就得吵起来。他说这是精神病人才这样啊，你精神病院才这样。你知道有些时候医疗手段你很难想象，你比如我妈妈特别怕冷啊，特别怕冷，但是她为了不能让她血液温度高啊，是握着冰啊，那他等于是在中间戴着冰帽，对，背上握着冰。你这个亲人看到之后啊，你是很难接受的。我觉得我们每个人常常在想，比如说在医院的时候啊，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比如说有时候我去医院的时候，我常常会想一个事儿，就看到一些人他病得很痛苦，也有乱喊乱叫那种。我常常在想象，假如那个人是我自己或者是我的家人的时候怎么办？其实我们每个人都会像你刚才说的那个那个太太那么做的。你知道我这次在这个重症监护室啊，我有一个体会啊，就是这个人类啊，其实到了某种这个绝地啊，都很相像。就是算什么呢？你比如说，按说咱们是搞说话工作的，对吧？你那能说出点不同的来？可是我发现啊，真到了那个时候，你要唤醒妈妈的时候啊。因为这个重症监护室旁边都有人嘛，他只是可能每天放半个小时加手进去。我跟妈妈说的这个话呀，说着说着跟隔壁床的那个说重了，我就发现人类的语言是非常贫乏的。你不是我能说一般都是这样说妈妈，你放心吧，我们都在呢啊，爸爸也挺好的，你呀、一天一天的都见好啊。说着说着我发现隔壁床那个人都说的跟我一样，对。可是让你想，你呀、啊，不能说出什么话样，你想不出什么能够说的。因为生老病死啊，就这些事儿都是我们人生中最大的秘密，对，那都是语言没办法穿透的，你无话可讲的吧，对不对？比如说，有一次我看一个摄影机特别有意思，是德国一个摄影师，跟一个记者，他们专干什么事儿呢？他们专门到各种的临终病房，专门访问跟拍一些肯定很快要死的人，然后呢，他们拍那个照片很震撼，因为是两组，比如说拍一个人，这个人还活着，睁着眼睛看着镜头拍正面照，另一张照片是他死了之后，眼睛合起来一模一样的照片，只是眼睛闭起来，对在隔壁，那整个照片集就很震撼。那里面有句话我觉得很厉害，他就说到那些临终病房的护士医生，他说有时候自己会明明觉得这是很庄严的大事，但是你会麻木。为什么？因为你看得太多，看得太多到一个地步之后，你觉得这些人怎么都一样，说的话都一样，家属的表情是一样的，
你跟家属通知噩耗的时候，他们的反应是一样的，嗯，就人人都是一样的。然后呢，有一个临终病人，那个病人是被访问完三天就死了，他就说他坐在那个医院病房往外看的时候，看到对面正好是个超市，嗯，超市呢很多小孩在吵，然后有些人提着个袋子出来，然后气急败坏的样子，他就忽然之间跟这个记者说了一句完全不跟访问有关的内容。他说什么？他说你看这些人样子，他们好像不知道自己会死。对，嗯，我特别能理解，因为我那个时候我妈也是在重症监护住了有20天，我还好，医生放我进去住了。这个是一个、这是一个不被允许的一个、因为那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有卫生条件的一个，所以我是进去以后就不可以再轻易出去了，就你不能一会儿出去买个东西吃、一会儿干嘛，所以我几乎就住进去了。住进去之后，我除了不得已一定要上厕所的时候我才走出房间，要不然我就不出房间。然后那个医院外面是我觉得是北京最好看的一片景象，就是往南看过去，整个 CBD 你可以看得到，哎呀，你觉得特别的美。但他的医院的那个，重症监护是一个拐角形的，所有的病房在这儿，然后病房外面是走廊，走廊就是一大扇玻璃那样看出去，然后病房里面每一个人都是很垂死在挣扎的状况，他有没有意识的这种状况，真的，我那一刻看着外面，然后看着那个很漂亮的车灯，然后看每一扇窗，我在想窗里有不同的人发生不同的故事，有笑有哭，或者可是你无论你再挣扎，你的人生一定要走到这一刻，这一刻可能是你真的什么都来不及做了。然后包括我旁边，我妈妈旁边病房有一个人也是，就每天有一个那个阿姨来帮她做按摩，嗯，然后做完然后就走，就是两个人其实她也不说话的，她就是那样帮她从头按到尾，按，然后按完了人就走掉了。我突然想，真的人和人之间的这种相处，这种关系，可能真的到你爱的那个人躺在这儿了的时候，你不要有遗憾，就是他躺在这儿了，你也问心无愧，就是我这辈子。就真的是不愧对你的，然后我没有什么遗憾，所以真的可能就是我们要在有限的生命里面的，你尽量对，一个是珍惜，一个是可能要为你爱的人去做一些事情，不光是为我们自己做，是这种牺牲，念死，对，就是常常想着死，对，还想着自己会死，不知道身边的人会死，对，你常常就是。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